一阴一阳之谓道，紫气东来。明码标价的那些物，非黑即白。若上颁奖台，切莫张灯结彩。八仙做了收尾，少不了弄菜。上北下南，左西右东，东南东北，西北西南，步步高升，八方来财，四海为家，家兴旺。百事可乐，千事吉祥，万事如意，顺风顺水，天道酬勤，鹏程万里。你不给点表示了吗？啊？我们这辈老仔脖子上喜欢挂玉牌，香炉供台上摆，长大才开白黄牌。